不惊云的坚强意志令无名感到动容，他尝试过数种办法摆脱不惊云，可由于绝世好剑自带定位功能，不惊云总是可以追上无名。 这让无名颇有些束手无策，画面一转，段浪现身拦住了一辆马车，他要征用马车执行雄霸交给他的任务。不曾想马车上的客人竟是段浪的两个老熟人，是段浪，真是冤家路窄，好大的胆，竟然敢不理本少爷的话！原来是我的手下败将。段浪见是剑臣和楚楚，先是出言将剑臣奚落了一番，而后又把目光放在了楚楚身上。 不惊云曾经为救楚楚放弃了绝世好剑，显然楚楚和不惊云关系匪浅，他此行就是为了对付不惊云。若是用楚楚当做人质，要杀死不惊云岂不是手到擒来？剑臣早就喜欢上了楚楚，自然不会坐视不管。当即用出莫名剑法，对上了段浪的十日剑法，两人曾在拜剑山庄交过手，段浪一剑斩断了英雄剑，剑臣的光环也是从那时候开始暗淡。如今的英雄剑只是一把残剑，如何会是火灵剑的对手？剑臣不出所料，再次败下阵来。楚楚心知段浪抓走自己，并不会立刻 杀了他，于是劝剑臣先行离开，去找不惊云来救他。不行，我不能把你一个人留下，我一定要带着你走。剑臣一道剑气斩向段浪，趁着段浪躲避的时间，带着楚楚逃窜起来。段浪追着两人来到了一座村庄，发现一大一小两条路，他认为剑臣作为英雄剑的传人， 一身傲气会选择走大路，所以朝着大路追了过去，却不想剑臣带着楚楚，竟会自降身份躲进了猪圈。段浪估计的本来没有错，但他忽略了情之所钟，为维护家人，拼命都在所不惜，何况是牺牲尊严与身份。眼见段浪追着大路远去，剑臣扶起楚楚准备离开，而就在这时，猪圈里的猪群突然躁动了起来，令剑臣感到非常的不解。楚楚却是面露喜色， 他一直陪在不惊云的身边，不惊云所过之处，动物都会变得情绪骚动。如今猪群变成这副模样，说明不惊云就在附近。楚楚带着剑臣从小路出发，果然在不远处的一家茶寮遇见了不惊云和无名。不惊云不屑用卑鄙手段夺回绝世好剑，成功得到了无名的认可。无名认为不惊云心存善念，决定给不惊云一个机会。而后在无名的带领下，来到了一座叫做冥隐寺的寺庙。无名进入冥隐寺的大殿，将绝世好剑放到了佛掌之上， 用佛光净化剑上的杀气，做完一切的无名提出了一个赌约：不惊云，只要你能接得了我一招，剑就还你，这就是赌约。好，你要是接不了我这一招，我要你在这里跟杜空大师修心十年。善哉善哉。达到天剑境界的无名信心十足，笃定不惊云接不住他的一招。他的目的是要将不惊云留在冥隐寺，通过杜空大师的佛法度化， 化解戾气，重回正途。这是不惊云唯一夺回绝世好剑的机会。不惊云当然不会放弃，与无名约定一天后比斗。楚楚深知不惊云的性情，他一旦输掉赌约，势必不会留在冥隐寺清修，而是会选择去死。于是询问起剑臣，不惊云有几分胜算。迷之自信的剑臣闻言，在心上人面前吹起了牛皮。若是论武功的话，不惊云未见得是我的对手，更不用说可以接得了我师父的一招半式。啊！ 楚楚知道不惊云胜算不高，心中开始担心起了不惊云，整个人显得愁眉不展起来。楚楚心疼自己的心上人，剑臣更是心疼楚楚。为了使楚楚开心起来，剑臣当即夸下海口，声称他有办法阻止决斗，让不惊云能够幸免于难。随后，剑臣带着两根竹竿找到不惊云，他要以竹竿作为宝剑，在剑道上击败不惊云，让不惊云知难而退，放弃赌约。连你也想跟我一战？不错，今天我就让你尝尝我莫名剑法的厉害。既然如此，不谋领教了，且招吧。